好家伙，我说你，这回啊，这车出毛病，他是逼着我放大招的。啥情况？我倒档，有时候能挂上，有时候挂不上。跟张桥以前开那个东风 Plus，比那个问题还轻一点。张桥那时候挂照都挂。我那个前期也是时灵时不灵。哦，现在的话，我这现在才是时灵时不灵。你刚才我去试它去了，挂着，砰砰砰，哪一样都挂上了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开着的你挂，嘚嘚嘚挂不上。你看看，找老师修修吧。这难道是准备光荣下岗的吗？你他还能再坚挺2年，成天跟着我南征北战的，再花点小钱维护一下吧，这玩意儿容易伤筋动骨。主要是感情深厚。对，全是感情。朋友们，感觉上来了。哦哟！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我？妖怪拿以后，哎，不是人了！我的老天爷嘞，真劲大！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冰雕吗？冰雕。这是挂不上来。对，它中雷，属于时灵时不灵。倒车，你要是咋说的，你感觉吧，时灵时不灵，我也没法跟你说，你上去好了，但是不让它存在，一直有，从未间断过，对，是不是啊？有时候不中，啊，感觉啥感觉不？有点毛病吧？挂不上的时候倒档，你对不对？翻过来挂1档，挂2档，再过来挂倒档。哦，这皮都烂了，皮有点风化。哎，你8年的他呀？这车我一看，大限将至，我跟你说。你说他，你说他有点老话都多了，你快弄的心里拔凉的。到时候了，到时候了。你到时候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对这车净感情，我想再怼2年，可不敢大限将至，可不敢大限将至。给他弄那吧，回去都得哭。干出来，一把鼻涕一把泪。应个急，应个急给他，这找我给他整一下吧，整一下呗，嘎个油。我就是说，给他就是弄滑。你想多少年呢？中，你看嘛，他石头上，他塞了，我跟你说。哦。有气的，有，手唱。是嘞，这些年也没给他弄过油。你这正棍赔的可是不小啊！我跟你说，跟老木猪打针都用不了针打的，看着都疼。上来一点油，给他打了一管，瞬间变得无比丝滑。是的。老师说了。如果说踩变速箱支不当的，那都是大件儿了。对，支不当的，也是可以。大限将至的沿线可以往后再推2年。是的。你叫我花给你那边买2瓶那个玻璃水。环保喝好。哇！水的。哎呀，还是高消费高标准啊！那说。喝完这一瓶，还有3瓶。今天深有深的。发动机是往外冒油啊！这。他不是今天换那个发动机不是漏油了吗？换那个垫子。换那个垫子的话，多少还是有一点。那这得及时加机油啊。不缺。不缺，但是还是深。渗机油，发动机渗机油，你看湿滑的。看这边回去。这流水线。哎呦，看这个地方。慢滴啊！来兄弟这儿打一管子，你看这还不要钱，你买必须消费点，是不是？走，暂时等会儿吧。对。
对对，改天有时间俺再来啊。改天不重要的话，咱做个细致的检查。当。看看这里头机油还剩多少？不香。那机油确实要时刻关注一下。上次量了一下，里头机油是渗不完的，渗的量很小。哦。但是它也是慢渗。有存货。付了流油。当。俺过去啊，兄弟。啊。天气比较寒冷，今天喝点炝锅的。热腾腾的。炝锅烩面，炝锅面。炝锅啥面都中。炝锅烩面吧。烩面劲道。菜已经上来了，炒猪头肉。说这配的还挺丰富的。有菠菜，有蒜苔啊。辣味。荤素搭配。另外还得吃这。软香。猪头肉本来油脂比较大。对。一炒。热腾腾的。往这一坐，朋友们，我穿的是加厚的那个保暖裤啊。仍然不影响海上。那个下体还是软滑。但是我不知道你指的是哪一个部位。对，腰部以下。对。OK。趁热倒。吃。一会儿咱吃面。一会儿都囧了。这天不关灯。老式炝锅烩面。芝麻酱香，很香。这塞在方面啊。朋友们，下碗面的功夫，你看猪头冻，直接冻，老家这温度给冻了。囧了。坐这会儿啊，小风吹着这后脑勺都是凉的。真的。哎呀。但是呢，屋里边呢还是比较暗啊。屋里边暗。对，外边的话光线比较充足。屋里我跟你说吧，也没暖气，你坐那会儿原味。只是可能比这温度高2度。是的。但是这是热烩面，咣叽弄一碗都中了，一会儿中，体温都上来了，一会儿再脱不散，那妙，真的。吃回去，吃，这玩意儿等2分钟，它也凉，这热乎的赶紧得。这冬天吃饭，朋友们，你发现没有，都不咋吹了。不说叫老板过水的，一大施工。有失水准。有失水准。刚下好，刚端上，现在这温度好爽，刚刚好，有味儿的。也不说烫嘴了。吃啊，伙计，吃饭。凉得快。赶时间。